大家好，我是和嫂媳妇阿笋。大家好，我是老婆二妹小梅。现在我要带二妹出去买一点菜，然后买一点东西。二妹她说要买一点什么？换碟。换碟。中国我不懂怎么说，来搞这个水这里吧。等一下再看吧。这个烂摩托车，开，它我开了很久了，开不动了，要拿它去修一下。我天你ใช้它的边啊ก็ไม่ข้างซะพูดข่าวแล้วจิก้ามมันให้ยังสาย不了了มอนะยุ้ยนี่นะทางเข่านี่นะหัดเป็นรถนะเหรออีทางเข่าเท่านี่นะไปกุ้นอีนาสุดสาย不了了赶紧赚钱买一个摩托车了太难了现在这个摩托车好几年了没修了很多次了这个摩托车我们来到店这里了小店这里也是修摩托车了给他看一下是什么回事是没变的ก็เปลี่ยน这样因为是这个了是这个坏了死了他说死了这个修一修刚刚换了这个เป็นเลย 换这个新水也可以了给他踩看一下刚刚我们修了开一段路嘛开一段路了要坏了这个摩托车你看这个弯线这个太阳那么大现在是老婆5点钟了太难了这个摩托车赶紧赚钱买一辆摩托车了不行了这个修很多次了越修越坏越修越坏这个摩托车也是二手车了我们买是二手了二手也不是很好啊这里是市场以前小孩子来这里打工了他来这里打工一个月1500妹给我吧换了给我推吧这里坏了是这里断了是这里断了给他甩看一下要换哦这个
ติดจักรแม่ติดจักรเซเล็กซียางมันใหญ่ก่อนเปล่าไทยหรอแม่ยางมันอะไรยางน้อยยางราคามันคือเด็ด哦，是这里坏了，这里断了，你看，这个钥匙也不行啊，这个钥匙，แปลงก็เจ๊เหรอนี่มันนั่น这个放在家里，这个猫嘛，这个猫它拿这个酒。